现在就讲腐化，就是现在很那个了，现在情绪很失控。王秀秀精神明显处于失控状态，并做出一些让人无法理解的行为。这一切要从前段时间王秀秀网络赌博说起。刘茂拿出了益达银行的流水，眼前这厚厚一沓账单，就是刘茂妻子在网上欠下的债务。刘茂告诉我们，前不久妻子开始四处借钱，疑心之下，他前往银行查看了妻子的流水，整整326张银行流水单，均是妻子的转账记录。为什么？这是我前几天在那个中国银行打的那个流水，我老婆那种转出去那个钱的流水。这么厚一摞啊？对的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怎么有这么厚一摞的流水呢？因为我们是在网上赌博。网上赌博？啊，对，不是在网上赌博的话，全部为什么是转到同一个账户呢？很多都是同一个账户里面的。刘茂出